好，我是 Megan。今天的影片呢，有没有觉得背景怎么好像换了？因为呢，我今天要来做个开箱的影片，然后我要开的箱非常的大，所以我必须要换个位置。这里那个空间比较大，我比较好拍。对，我们今天要开的箱就是 Zara 的开箱啦。看这个箱子超级无敌大，它整个可以把我整个相机的版面占住，所以我不晓得它到底为什么会那么大，因为我并没有买非常多东西，我好像只有买5、6样吧。然后他就给我寄来一个这么大的箱子，我整个傻眼。这是我第一次在 Zara 的线上购物买东西，然后我觉得他们的包装超级好的，你看它一个纸箱哦，然后上面还给你一个手提的袋子，这是我从来没有在那个一般的网拍上面有的包装，我真的吓到，这也太高级了吧！就是它用个塑胶袋装起来，如果今天下雨，你还可以提着走，也不用怕会淋湿什么的。我真的觉得这点真的超棒的。然后它的寄货速度超快，我大概它3天就到了，第1天凌晨下标，然后第2天他就给我出货通知，第3天他就到我家了，然后现在是第4天。你知道我昨天晚上看到他，我回家以后看到他在我房间，我有多挣扎，想要把它打开嘛？但我就觉得天哪，这么完美的箱子，我一定要跟着你们一起打开，才会有那种惊喜的感觉。所以我们赶快把它打开吧！啊，超级无敌大！你看这个啊，我要先把它这个很漂亮的袋子先剪开，你们看得到吗？箱子在这，把它剪开。哦，超大的啦！我真的没有买很多，我发现，就它只有这么大的箱子。开箱，开箱，开箱就是一件让人很开心的事情。你看这么大的箱子哎，哦。在想这个箱子要不要留下来，可以装东西。虽然我也好像没有那么大的东西要装，对哦，好，它是那种开的那一种哦，我开喽，我开喽，有那种小当家的感觉，那个光会散出来。你们这年纪有看到小当家吗？算了，当我没讲。哦，里面还有包装哎，太包的太完美了吧！它上面，它上面还写 Spring Summer， 他们的 Summer Collection 嘛。哦，超美的啦！怎么会包装这么好？这完全是很高规格的包装。好，我们再一起把它这个拆开来。其实我原本是要赶着出门的，但我实在是太想把它打开来了，然后就想，哦，好，我赶把这个影片拍一拍，我就可以看到我新的东西。哦，你看，我买了一件裤子，然后这个是运动裤，然后下面哦，下面还有一双鞋子，鞋子在这。你有没有觉得这个箱子这样开起来有那种很爽的感觉啊？好爽啊！怎么那么大啊？然后这里还有一双鞋，对，我买了2双鞋子，2件衣服哦，然后还有一个包包。好，我们先从包包开始看好了。这个包包，因为现在 Zara 他们网络商店在5折，你知道吗？5折，就是让人不能不买啊，什么东西，就是让人手很痒。然后我买了这个，然后这个包包它比我想象中大很多哎，哇！是一个绿色的那个小包包，哇，它比我想象中大很多哎！我要用什么东西可以给你们当比例尺？我旁边有什么？我旁边有这个，Misha 的卸妆液，你看，它可以摆很多罐 Misha 的卸妆液，你们看，给你们当一下比例尺。因为我原本以为它应该是个很小的包包，就它比我想象中大哎，我还蛮开心的，因为我们想说很小就是很难装东西，然后哇，它里面有那个用纸团塞着，它是一个链包，里面还有然后里面呢，里面没有夹层，里面没有另外的隔层，它里面的那个细节不是那种很破的布，它是用那种
亚麻的那种布就是这真的很春夏的感觉，连内里都不是那种素面的，是亚麻。哦，然后它的容量真的很大它的扣子是往里面扣的，还蛮特别的。然后这里有个小磁铁，可以把它，对不起，我揍到它了，可以把它扣上。哇，它真的比我想象中大很多然后这是链子，我把它拆开来。哇，它的链子，我一直在惊吓它的包装也太好了吧！我没有这夸张我真的是刚打开，我第一次买。他们的这个，它竟然不是用什么塑胶袋什么，它是用一种那个塑胶的套子，这是可以重复使用的。看，这是塑胶的，然后它把它这样子扣起来，超有巧思的他们的包装也太好了吧！我真的很惊吓然后这个小链包是没办法做调整的。对，我看一下它这个可不可以拆？它不可以拆，它的那个链子是锁死的，没办法拆。哇！我今天买的东西都很便宜都不到1000块，因为它在5折。给你们看一下，站起来一点点。我看，这样看得到吗？还蛮可爱的耶。你看，然后我把脚架调高一点。你看，这个还蛮可爱的，对不对？I like it。好可爱你看，而且它的容量真的可以装很多哇哦！然后我们再回到平地啦啦啦啦啦！好，这样我们有回来吗？好，有回来吗？好，应该有吧。OK， 好。你看，这是还不错它是连我觉得雨伞，你不要太大只的伞也可以装得下的长度哇哦，有经验，因为我连它的长宽高都没有看，我就买了，冲动性购物很漂亮大家我一上传你们就可以去看真的很美噔噔噔。好，我们换下一个，这讲太久了。哇，好开心我最喜欢小包包了，认识我的都知道，我出门只带小包包，我出门的东西就跟男人一样，就是非常非常的减少。然后我还买了一件运动的紧身裤，对，运动紧身裤。而且你知道我在买的时候有多夸张吗？我那时候原本在买，就是我先把 M 号加到购物车，然后我就开始逛其他的东西。等到我要结账的时候，才可能15分钟过去吧，它的 M 号就已经没有了，我就只能买 L， 号。对，它这上面，对，它吊牌都还在，这个原价690，不知道我穿会不会太大还是刚刚好，穿起来是怎么样？然后还买了一件宽裤。对，宽裤，这我买什么号？怎么看起来好宽我买 M 号。这个，它的材质是那一种，你们去逛 Zara 的时候，他们有很多是那个，怎么讲？它的那个材质这样会看得出来吗？是有种针织的，对，算是针织。然后它的裤头是这种松紧的，我原本以为是拉链，它是这种松紧带的。不晓得穿起来怎么样如果穿起来不好看，我就要把它退掉。给你们看，还蛮漂亮的这感觉好像夏天也可以穿，有没有？不对，冬天也可以穿。夏天穿感觉会很热它这个材质非常的扎实，看得出来吗？它是很厚实的布，是有点图腾的，我超喜欢这种图腾的那个衣服。OK， 好，下一个是2双鞋子，对，我买了2双鞋。第一双呢是这个，这叫什么？莫卡辛吗？它叫莫卡辛，它叫什么？绅士鞋吗？对，绅士鞋那种皮革的，还蛮漂亮的，然后里面一样有那个塞东西，它们纸团是黑的。
这样也很特别。它指弹是黑的，好像很少是黑色的吧？哎呦，来，哇哦，哇，它的，我一直在惊叹，它的指竟然是亮面的，好奇花哦，怎么是亮面的？哇，一样，等一下穿给你们看。我买不晓得有没有那个太大，穿一下，无法给你们看那个脚。哎呦，我动到脚架，穿 ，OK， 好像刚刚好好，我现在没办法给你们看，我等下再，我晚点再拍那个，刚刚好惊艳 ，OK， 好，这很漂亮。先给你们看细节的地方，先给你们看细节。我刚刚一直想说是我的脚露在旁边嘛，就是悠悠它的那个皮肤。哦，还蛮漂亮的，你看，它的质感很好，然后它是没有那个流苏的。其实我原本是想说我要不要买有流苏的，可是我觉得这种也很好看，就是很简单，我很喜欢这种，就是简单但是有设计感的东西。对，还蛮漂亮的，你们觉得好看吗？好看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好，再来最后一双鞋。我等一下要出门了。这个有鞋盒，因为这是高跟鞋，所以有鞋盒吧。一样，它上面有 Zara， 它的那个包装都设计的很扎实，就是有点难开。OK， 好。它里面还有这个，把它包起来。我是买那个全素面的黑色高跟鞋。哇哦！你们看，它用塑胶袋包起来。他们的包装就是喜欢跟别人不一样是品牌区隔的感觉。这是鸡皮的我以为是亮面的，就是亮一点的。对，你们看，把它拿下来。噔，是素面的，然后这个跟高好像是7公分吧，我记得。你们看，好像还蛮漂亮的，你们觉得呢？我觉得好像蛮漂亮的。它的那个跟这里，就是我想要买稍微好走一点，就是它这个不会太高，然后这里下面是有那个角胶的，就是对，有角胶，然后楦头不会太尖，感觉啦，楦头不会太尖，穿起来那个脚前面不会那么痛。然后他们这个又是用那个透明的，一般不是都白色的嘛？这个杆杆，哇哦！好，把它看看，它里面就是这样，它后面没有那个带子，没办法抓住脚踝，但是还 OK 啦，质感是还不错的。给你们看，哇，很漂亮等一下再补那个后面穿的给你们看。这次买的东西都还蛮喜欢的Oh my god！ 我最近一直疯狂的很喜欢买新的衣服、裤子、鞋子，就是我就是一个夏天会很容易冲动购物的人，就是很喜欢买新的衣服，因为夏天的东西就很容易就是会让人失心疯。对我个人而言，我冬天不会失心疯，但夏天就很容易失心疯对，鞋子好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开箱影片啦，我的箱已经结束了。那就是这个样子，希望大家喜欢这个开箱影片。如果你们喜欢开箱影片的话，记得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这样以后我有拿到新的东西，我就可以直接开给你们看。如果你们喜欢看边开的过程，还是喜欢我可能已经开完，然后有一点心得的感觉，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可是我觉得衣服这种东西，其实我开的当下，我就可以马上跟你说，我觉得它的东西是怎么样啊，质感怎么样啊，什么之类的。对，就跟保养品、化妆品那种可能比较不太一样。对，那就是这个样子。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在下面帮我点个赞啊！然后，如果你是新朋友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话，可以按下面红色按钮点下去，就可以订阅我，得到最新的消息。现在每个礼拜3不定时以及礼拜5晚上8点钟都会有新的影片哦。那我们下个礼拜见喽，拜拜。